有被告变原告徐生中8月29日李天一轮奸案第二轮的审理终于正式开庭，一切都仿佛重演了昨天的故事。法庭门外人山人海的各路媒体，在大片徐生中一闪而过的孟哥，以及充满信心的被告律师李在科。我说80%是一个谦虚的说法啊，就是您认为是100%是吗？如果说不谦虚了，就是100%。100%的胜率真是让小伙伴们都惊呆了。不过义正言辞的网友们先别着急，李在科口中的胜诉可并不代表无罪释放。这位我的被告人呢，争取到3年以下的缓刑，或者是免于刑事处罚啊，因为免于刑事处罚他也是有罪，免刑是这个意思啊。被害人他自身有过错，从某种意义上说呢，他坑害了这五个孩子，这五个那个是无知的孩子。杨女士到底坑害了谁，我们不得而知，但这五个孩子的无知小伙伴们可是见识到了。虽然这个惊天冤案有孟哥里外周旋，但踏出法院的李在科仍然透露，在当日的审理中有4位被告低头认罪。因为现在呢，这个5名被告，这个只有1名被告不认罪。是他吗？可以透露是谁吗？透露一下是他吗？这个我不知道，对吧？你们。不过这样的说法可并没有得到原告杨女士的辩护律师田参军的认同。这个人已经认罪了是吗？对，差不多什么意思？是还是不是？就是那个数。不太确定，但是确实有人认罪。也许是对几位被告的处境早有预料，李天一律师在29日上午就公开曝光了无罪辩护意见书，列出种种李天一比窦娥还冤的说辞。其实您公开引导舆论走向都不算什么，但您在意见书中连原告杨女士的妇科病都爆出来了，这是不是就略显不厚道了？难怪田参军律师当众表示要追究到底。是某些代理人或者是某些当事人没有尊重法律，没有尊重法庭审理。你会起诉他吗？这个恐怕不是起诉的问题，可能牵涉其他追究责任的问题。这场强奸与嫖娼之间的争论到此也算告一段落。李天一等几位无知的孩子究竟会获得怎样的制裁，则要等半个月后再次开庭才有定论。但正如李在科所说，即使宣判，5个被告中有人上诉，恐怕也是在所难免。想知道结果，小伙伴们还是喝喝茶，慢慢等吧。乐视娱乐北京报道。